你有没有发现，生活中的小意外啊，真的是说来就来，像是被蚊子叮咬啊、烫伤啦，或者妈妈在切菜的时候一不小心切到手了，怎么处理复原的最快呢？中医治病啊，分成外因、内因、不内外因。刚刚我说的这些外伤呢，它就是属于不内外因。我来教你几个实用的急救妙招，简单又有效。胡乃文开讲了，我是你的老朋友胡医师。这一集要和你分享：一、被蚊子叮狂抓，2招快速止痒；二、切到手该如何止血，急救4步骤；三、牙膏或面粉 NG 啦，烫伤涂它不留疤；四、煎鱼炸物被油喷到，3种油抗发炎；五、被狗咬怎么办？敷一物好得快，被蚊子叮狂抓，2招快速止痒，你相信吗？一个小蚊子包，居然差点变成蜂窝性组织炎。在 Dcard 上头有一位妈妈分享，Dcard 是什么呢？小编跟我说啊，是年轻人爱用的一种社区平台啦。这位妈妈说，她去咖啡厅被咬了6个包，其中有1个包啊，越来越痒，还渗出来组织液，痛到走不动。最后去看皮肤科医生才知道，已经感染了。医生说，再严重下去就是蜂窝性组织炎了。哇，太严重了吧！我阿嬷都说抹一点口水，很快就不痒了，这有用吗？小编啊，我跟你说一个故事啊。有一个人打麻将啊，打了一整晚上，随时的觉得有点痒，以为是蚊子咬，就涂一下，用口水这样涂一下。结果呢，一整晚打完麻将之后起身，怎么搞的？后头死了一条蛇。什么？为什么？原来蛇舔了他背上的口水了，被毒死喽。虽然只是故事，但口水呢确实有一点毒性。我在读大学的时候读到过，人的口水跟狗的口水都是有毒的，能短暂的止痒。所以呢，有人觉得擦了会比较不痒。不过我不建议你用口水来止痒哦。为什么？口水也有许多的不知道的东西，像细菌之类的。尤其是小朋友啊，一痒就抓，手不干净，再抹口水，那个手上面又是什么东西啊？容易感染细菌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个病源。我来跟你说，不用药的天然止痒法，2招把它学起来。第一招，冰敷5分钟，让血管收缩，减轻痒感和肿胀。如果手边没有冰块，用其他东西能替代吗？你拿冰的饮料嘛，冰箱里面的饮料拿起来，然后用干净的布包着，就放在那个叮的地方，然后呢，10秒钟压它一下，10秒钟压一下，这样持续大概5分钟就可以缓解那个痒的感觉喽。第二招，用泡过的茶包，茶包中含有鞣酸呐，就叫做单宁酸，是不是有收敛的作用，能够收缩血管，减少渗出液和痒的感觉。夏天小黑蚊很多，有没有天然驱蚊的方法？有，用丁香。丁香是一味中药哈，它的香气也能够驱蚊哦。你可以到中药店里头去买所谓丁香，又不贵的东西啊，把它分装成一小袋一小袋啊，放在阳台、窗边各个角落，无毒又安全，蛮不错的哦。切到手该如何止血？急救4步骤。不只是被蚊子咬，另外一种经常发生是在厨房里头切东西切到手。当然了，妈妈们能够自己做菜那是最好啊。那你一定要懂，人在厨房里哪有不挨刀的？当你正在切菜削水果的时候，一不小心一不留神就切到手了，你该怎么样处理呢？妈妈们呢，很多都是拿 OK 棒来贴，是不是？就是一个绷带就是了啊。没错，切到手啊，血流不止怎么办？记住这4个步骤。第一步，先止血。止血的方法很简单，干净的纱布或者餐巾纸压住那个伤口，让血止住。第二步，消毒伤口。注意，
等到血啊已经止住之后，开始又来清洁伤口，用酒精啦、碘酒啦、优碘啦等等来消毒。第3步，涂药，确认没有再出血，擦一层抗菌的药膏，防止感染。最后第4步，包扎，用刚才讲的 OK 绷或者纱布来包起来就是了。在中医里面有一个止血高手，你知道叫什么吗？叫田七。它不只是可以止血，最棒的地方它就是能够防止结痂，伤口不留疤。跟你说一个有趣的故事啊，40多年前啊，我带我的小孩去打球，结果呢，我摔跤了，那只好到外科医生去给看一下吧。那个外科医生把抽屉一打开，我看到竟然的，他那里放了一瓶云南白药，也就是说啊，连西医他都用云南白药。云南白药的主要成分就是田七，它就能够帮助止血，让伤口愈合得更快。连外科医师也用中药，那表示云南白药的效果真的很好咯。就是这个意思啊。牙膏或面粉 NG， 烫伤涂它不留疤。医师啊，我上次啊倒热水来喝，然后要走回房间的路上，热水就啪滴到我脚趾，痛得我大叫，马上去冲冷水，一边冲一边想到你说的撒盐。撒了盐以后，哇，真的没有起水泡哎。嘿，这个你还反应得蛮快啊，不然脚趾头可能就变成焦糖脆皮了，是吧？对啊，千万唔通哦。撒盐是一个好方法，如果想不留疤的话，想让皮肤恢复的脆当当的话，我还有一个很棒的方法，就是滑石粉加橄榄油，把这2样东西混在一起，涂在烫伤的地方。滑石粉加橄榄油效果很好，记得我当时大概在40年前左右吧，我刚当中医师的时候，我的一个同学他不小心烫伤了，伤口过了1、2周啊还没有好。我建议他用滑石粉配橄榄油搅成像膏状的，然后涂到那个地方，很快就好了。哇，都已经过了1、2周，还能不留疤，真的很赞。你们一定会问，那滑石粉到哪儿去买呢？你到中药房去买就行了，便宜又好用。买不到的话呢，用大黄粉也可以，它有凉血消炎的功效，是不错的替代选项哦。还有滑石粉除了中药房以外呢，在书店也可能买得到。书店里头它叫做算盘粉，因为以前人啊划算盘的时候呢，用点滑石粉，那个算盘会比较滑。有些人会用牙膏或面粉敷在伤口上，是可以的吗？牙膏或面粉它没有杀菌的作用，也没有消炎的作用，所以我不建议啦。煎鱼、炸物被油喷，3种油减少发炎。除了烫伤，婆婆妈妈们，你在厨房煎鱼、炸食物的时候，是不是也会被油喷到？油爆的时候啊，真的是很痛呢。这个时候，你身边如果有3种油，赶快涂上去，很快就没事儿。3种油：1亚麻仁油，2橄榄油，3芝麻油。只要是冷榨的油都可以。注意啊，经过萃取的油可能不行哦。为什么冷榨的油有效呢？亚麻仁油啦、橄榄油啦、芝麻油，它们是冷压没有精炼的版本。烫伤的时候啊，这些油还有丰富的天然抗氧化物和必需的脂肪酸。亚麻仁油里头啊有 omega-3 脂肪酸，橄榄油它的酚类化合物，芝麻油里头的芝麻酚都具有抗发炎、抗氧化的效果。涂抹以后可以帮助减轻烫伤处的红肿、发炎，并且呢滋润皮肤，加速修复，能够避免伤口干裂脱皮。突然被狗咬怎么办？敷一物好得快。我朋友上礼拜被狗咬，当场流血，我听完超害怕的。别紧张，狗咬这种事儿啊，不是说你想它发生就发生了。不过说真的，还真有被咬到的时候，西医第一件事情就叫你到医院去处理，给你打个破伤风针啊，或者是打一个狂犬病的疫苗啊等等。那当然之前他就会帮你先冲洗伤口、消毒，然后呢来继续做这个医疗的处理。
但是如果这样做了，伤口还没好呢，我就碰到过这样子的案例啊，大概是近1年的事情。有一个病人啊，他伤口好久没有愈合呀，看遍了中医西医都没办法，最后找到我了。我给他调理了大概1个多月啊，伤口终于愈合了。这么神哦！你用了什么仙丹妙药啊？我告诉你，地榆根，这就是古人的智慧哈。例如在那个《走后备急方》啊，葛洪呢他就说，他说把地榆根磨成粉，像喝中药那样，一天吃1到2次，再拿这个粉末呢去敷在伤口上，就能够让伤口变好。好，我就让他这样子做了。那如果你买到的是新鲜的地榆根呢，那就捣碎来用，敷在伤口上就可以了。口服加外敷，双管齐下，帮助伤口收敛止血生肌。地榆根是凉血止血的药，能够消肿解毒收敛伤口，不只是能够处理外伤，对于痔疮出血、吐血、便血等出血的问题也有帮助。喜欢这支影片的朋友，欢迎按影片下方的超级感谢给我们支持哦。